红烧鳕鱼是不是10个人9个人做不好？对，一做柚子发腥，一煎稀碎。对呀，今天为师把我重厨30年的经验来分享给大家。第一步，去鳞取鳃去内脏，咱们将其给它切成片儿。这个片儿啊，咱们切多宽呢？切为2指宽左右为最佳。鳕鱼你做好了，柚子鲜嫩，特别的好吃。在我们这个地区啊，管它叫鳕鱼，家人们，在你们那个地区管它叫啥鱼？打在评论区，咱们一起来聊一聊。这个鱼你做好了，老好吃了，涮瓣肉一根刺儿。今天老弟把我重厨这么多年的经验呢，和你们分享鳕鱼最好吃的制作方法，是吧？哎，鳕鱼炖萝卜是不是就搁这鳕鱼做的？没毛病。在朝鲜呐，俗称为叫明太鱼，在咱们东北地区管它叫鳕鱼。这个鳕鱼你做好了，柚子不碎，吃起来哇嫩哇嫩的。我们第一步啊，将其放在清水盆当中啊，给它进行反复的搓洗，洗掉它所有的脏东西。鳕鱼啊，咱们泡一会儿，咱们将其去掉所有的脏东西，然后给它放在罩里当中进行控水。徒弟啊，是不是很多的家人们在家中煎这个鱼，一煎特别的碎？对呀，因为它嫩就碎了。我教你一个分水的方法。我们这时候准备食材的配料：葱、姜、蒜、干辣椒，大料是它的灵魂。今天我就做一个不一样的红烧鳕鱼和大家分享。要想做到好吃的鳕鱼，关键就在这一步。锅中水烧开以后，将其鳕鱼下入锅中进行分水，然后咱们准备少许的花雕酒，增香去腥的往里一放，进行焯烫，去掉鳕鱼的血沫子和腥味儿。家人们呐，视频都看到这了，给民哥点个红心，留个关注，辛苦您了。老弟祝福你走鸿运，发大财，好运自然来，大财小财天天进，一顺百顺发发发。收到老弟祝福的家人们呐，就是照民哥脑门点2下，感谢您了。没有你们点这2下，我真的上不了热门啊，就差一个了，点一下支持一下，辛苦了。在焯烫这个过程当中，看着没，大量的血沫子出来了。就这个东西，就是我们平时对于吃它腥味大的一个重点。我们将其给它撇一撇。细节来了，在焯烫这个过程当中啊，咱们海边讲究是别超过火了，哎，焯烫一下。你看这个鳕鱼刷白刷白这肉，咱们将其捞出来，用这个汤给它浇一浇，叫原汤化原食，这样炖出来更嫩更鲜呐。起锅烧油，锅中下入少许的油。老话是这样说的，要想做菜香，必须先炒葱和姜，把葱姜蒜干辣椒大料的香味给它煸出来。徒弟啊，是不是很多的家人们在家中熬糖色了？对呀，熬深了特苦，熬浅了顺甜。哎，今天我教你一汁成菜，我放的是松茸红烧酱汁儿，这一袋可以做1斤的食材。咱们今天2斤的鳕鱼，是不是？对，咱们准备2包酱，哎，给它往里一放。看细节，家人们一定要将这个酱汁儿给它炒香，越炒越香，因为它是以4种蘑菇提味儿，所以说香。炒至咕哒咕哒冒泡，咱们将这个鳕鱼这个汁儿给它打上一勺，鳕鱼给它往锅里一煨，哎，颜色味道嘎嘎正啊。接下来呀，我们放什么水炖，这一步非常关键。我和大家分享，是吧？哎，今天咱家红烧酱汁的活动还有没有了？今天厂家大福利呀！我家这是松茸红烧酱汁儿，它是中国银保城堡中国绿色食品，一袋是60克，零添加的，以4种蘑菇提味儿，炒菜、炖菜、卤菜做酱菜更香。尤其做红烧肉、红烧鱼、红烧鸡爪子、红烧排骨、酱驴肉、酱马肉、酱肘子，嘎嘎上味儿。外边这一包是不是卖8块钱？对，你看咱们今天福利大不大？你平时买这5袋多少钱，徒弟啊？36，就随你那虎溜旧。这5袋不40吗？啊，今天来我这来30不收，20不收，10块不收，你给我改链接，9块9包邮，给不给的？给力！左下方链接安排上好。好嘞，咱们今天所有下单成功的这2袋来，老弟在厂家刚刚抬来活动，我送给你来。起一袋9块9，够不够意思？够意思。说咱大孙子大外孙子就想吃红烧肉、红烧鱼，你扔里2包酱，味道嘎嘎正，他咸淡味全调好了。说今天我就想做点高档一点，鲍鱼、龙虾、海参红烧，它也是嘎嘎香，特别是味儿啊，是吧？哎，便宜倒是挺便宜，到家以后不好吃不好用咋办？这好办，徒弟啊，
吃多少算我的，咱们把运费险7天无理由安排上。好嘞，我不让支持我的粉丝啊多花1分冤枉钱。我家这个红烧汁儿啊，家人们回家炒菜焖菜都好吃。说今天我就买3斤陈的大鲤鱼，我扔里3包酱，啥都不用放了，让你厨房小白秒间变大厨啊！徒弟啊，保质期是不是12个月啊？对，给我发的全是新日期，家人们拍去吧！重点的就是这一步，炖鱼咱们放的是凉水，炖肉选择放的是开水，然后咱们给它盖上锅盖，炖上728分钟。一会儿我教你收汁会更加入味儿，是吧？哎，炖这么多鱼，不放点盐里能好吃，能有味儿吗？徒弟啊，咱家这款松茸红烧汁啊，它咸淡味儿都调好了，特别的鲜，口味为鲜鲜香。今天9块9是不是给齐袋？对呀，家人们没有拍的抓紧拍，回家做啥香。你要是做红烧肉啊，大孙子都得夸你是大厨，特别的好吃啊。炖制时间一到，家人们，咱们红烧鳕鱼啊做好了，你看有没有食欲？汤汁浓郁，特别的鲜亮。然后咱们准备点蒜末，哎，小葱花，给它进行提味儿，来点小米椒，这样咱们吃出的鱼会更鲜。家人们记住重点，一定要炙盐收紧汤汁儿。咱们出锅看一下它的成品。红烧鳕鱼啊，家人们，我们做好了，你看有没有食欲？这道菜呀，你也当个评委，能打多少分？咱们打在评论区一起来聊一聊。鳕鱼你就像老弟这样做，特别的鲜嫩，家人们老好吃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是不是有点用？有用。下个视频更精彩，感谢大家。